这台就是环节企业黄董事长所捐赠给台南市事务银行要来运送物资的车辆。根据了解，该公司多年来热心公益，除了捐过富康巴士，也有消防车，所以市长专听到该公司为伫林德的厂房来举办授证典礼。除了表达感谢，嘛答应将好好来服务在地弱势，发挥事务银行的效能。我们食物银行事实上不是以盈利为目的，但是的确有这个物资调度的需求，所以非常感谢环节企业能够在这个时候帮忙。那我看背后这个物资车它这个箱型车载运的数量应该也是蛮多的，也是蛮好的一个运送的利器，能够在这个时候能够让社会局让我们食物银行充实物资车的这个阵容，我觉得其实非常好，也再次感谢环节公司。我们从103年到现在，已经捐了非常多的台南市政府很多的车辆，还有经费复苏机各方面的东西。这一次承蒙市长的莅临到我们这个小公司实在是很感谢，谢谢。我们未来还跟局长说，如有需要，我们还是会继续的努力。消息表示，事务银行的实体店面对108年开始设立到今，将全市分作永华、永康等5大区，全部委托民间的社会福利团体来承办。嘛，因为扩大服务，所需要调度、需要运送的物资真多。这爱心企业的赞助以后，到3月6台车辆都已经到位。台南新闻军事采访报道。